肺癌，我们吃地中海饮食。来，主任告诉大家，要吃地中海饮食。什么是地中海饮食？好，地中海是大家可能之前都知道，就是预防心血管疾病嘛。后来非常多的研究是，无论是肺癌、失智症，种种的很多健康的饮食都是推崇地中海式饮食。嗯，地中海其实就是这个图啊，它其实重点就是五谷杂粮为主。嗯，有吃很多的蔬菜跟水果。嗯，那以坚果跟橄榄油作为就是主要每天要摄取的食物。嗯，这个都是每天吃的，每天都要吃。哦，对，每天要吃的。还有一点 cheese 跟优格，这是每天要吃的。哦，那中间这个是每一周，对，可以看到鱼跟鸡，还有蛋，还有一点点的甜食，都是每周。嗯，所以它是比较崇尚是植物性的食品，而多吃植物性的食品就是属于防癌这个很重要的部分。嗯，那更重要就是大家都不愿意看到金字塔上面的顶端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红肉。所以红肉其实对健康是真的是比较多的伤害。那防癌的部分，红肉就是要吃的最少，每月吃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所以金字塔饮食，你每个月的红肉只能吃到只有就这么少，每月有吃到就可以，因为它还是有一些铁质、一些营养素。对。那当然，这个地中海式饮食也给喜欢喝酒的一个很好的理由，就是每天可以有一杯的红酒。哦。但是红酒在防癌里面呢，它是要适量，因为其实饮酒过度还有很多的癌症，像是口腔癌、食道癌、胃癌等等都是不利的，所以酒对防癌不是个好事。但是如果有饮酒的话，是适量是可以。嗯，所以这边是一个食谱啦，姜黄五谷毛豆饭，那它的食材有白米、鸭米、小米、燕麦、毛豆、姜黄四分之一茶匙。来，做法我们上前来看，有成品，所以可能大家觉得说，哎，这个图大家都知道了，对，可是重点是就是量。因为我觉得在防癌里面，量控制体重也是非常重要。所以我这边就把这个地中海式饮食这个图呢，变成了每一餐的量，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叫做地中海饮食啦。其实没有很困难，其实这些食物也不是很难准备，不过重点就是多样的蔬菜水果，这是防癌里面无论防哪一种癌症都是最重要的。那这个就是我平常吃的早餐嘛，哦，这是优格，然后我会放一点蓝莓、一些香蕉这样子。好清淡哦！我们营养师主任每天的早餐就是优格、香蕉、蓝莓，然后一点点 bagel。对 ，bagel 的话，以我的身材大概就半个。嗯，然后坚果。然后这个坚果的话，在很多场合都可以用，早上也可以用。嗯，那如果是男性的话，可能需要一个 bagel。嗯，另外这个蛋白质是不够嘛，哈，只有优格而已，所以这是豆浆，那是无糖的。那午餐的话，就是午餐我平常吃的便当。这个是营养师主任每天午餐吃的便当，这个样子。请问您能吃到它一个礼拜吗？应该是这样子。这是医院里面我们提供的一个健康便当。对，那我的饭量会比这个稍微少一点，更少一半，都少一点。但因为大部分人说是坐着嘛，所以我会吃少一点。那这个便当是600卡。嗯，各位看一下这个便当跟外面便当有什么不一样？它比较少油少盐。嗯，少油少盐。然后这是五谷饭，对，然后鱼一小块这样子。外面便当可能很大块的一个鸡肉或者是猪排之类的。好，那青菜很多，所以其实一个健康便当并不是很困难，这是600卡，就是可以控制体重，而且也是很健康。那可是家里吃的时候呢，不一定有这个便当盒，你可能没有办法定量嘛，哈。所以我今天带来几个盘子，就是其实现在都希望是 My Plate， 就是健康这个餐盘的概念。对，如果你拿到一个20几公分这样子的一个盘子哦，至少这是青菜至少要1/3以上，最好更多一点。那这个青菜的话，大概会有100到200公克啊，这个就是所谓这个孙大哥讲的蛋白质，不一定要是肉，是豆干也很好啊，就1/3是这样子。那就是五谷饭，那我来吃的话，大概就是一半，又是一半。孙大哥可能可以吃到这么多，因为每一个人的体型不一样。这个请问是你离癌之后的饮食餐吗？很抱歉，我现在吃的还是比那个多。所以不及格。身材不一样可以酌量增加了，但是除了这个还不够，要加个水果，再加一个水果，加个水果，一天要至少2份的水果。对，那如果再更简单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但是这样子的话，不想做饭的话，不想做饭，我其实有时候我也只有这样子吃，玉米、白煮蛋跟一个青菜。对，这个跟这个是不是也是一样的道理？就是这个是蛋白质啊。那这个是青菜，这个其实就是五谷杂粮的一种。对，那今天如果不吃这个的话，吃这条地瓜也是可以的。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样是一餐吗？就如果是男性的话，可能可以1/2。哦，好，那我的话大概就是最多这一根了。清楚，地中海饮食。